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涛哥，一个把电影当故事讲的电影解说。今天涛哥给大家带来的是美国恐怖电影《森林深处》。故事开始，大美和小美同爸爸郑义书生活在一个森林小镇。大美马上要大学毕业，正在准备毕业论文。小美学习舞蹈多年，每天专心练舞，想成为一名舞蹈家。他们居住的小镇远离市区，环境优美，但也是好山好水好无聊。而两个女儿正值花样年华，自然是不甘寂寞，整天想着到市里去玩，这让当爹的很是操心。日子就这么平静的一天天的过着。这天的晚上，郑义书在家里一边上网一边看电视，电视里的一则新闻引起了他的注意。美国西海岸发生了重大电力事故，将发生大规模的停电。而新闻没播多一会儿，郑义书的家里就停了电，大家都很是扫兴，没有电上不了网，一下变得很无聊。他们去检查了一下线路，确认不是自家的问题。然后大美来到车里拿手电，但粗心的她却忘了关紧车门，导致车灯亮了一夜，汽车电瓶亏了电。第二天，他们想去城里采购，才发现车子打不着火了。郑义书换上了备用电瓶，但还是没电。好在郑义书见多识广，用电锯连接电瓶充电，最终是打着了火。车子一路前行，但周围的氛围却很怪，不知道为何小镇很多居民居然连夜搬家离开了。他们走进了一家加油站，发现这里也没有油了，而且旁边便利店里也空空如也，似乎是遭到了洗劫。店员加油哥看到郑义书端着枪走了进来，以为是又来了抢劫的，赶忙求饶。郑义书表示自己是会付钱的。接着他们采购了仅剩的面粉和饮用水，加油哥送了他们一些汽油之类的，随后他们就往城里出发了。到了这里，大家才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。由于未知的原因，整个美国的电力将无法恢复，也就是说，大家要过回没有电、没有网络的古代生活。在回家的路上，郑义书和女儿们都很沮丧，他们还遭遇了拦路抢劫。郑义书是左躲右闪，最终逃过了对方的追踪，狼狈地逃回了家中。杞人忧天了一番后，日子还得继续。现在靠近囤的物资还能维持一段生活，大家是紧衣缩食，能省则省。然而屋漏偏逢连阴雨，郑义书在伐木的时候，之前使用的电锯螺丝松了，结果松动的锯齿割断了他的大腿动脉。在这样的环境下，郑义书肯定是活不成了。在弥留之际，他拉着两个女儿的手，叮嘱他们一定要相亲相爱，坚强地活下去。在埋葬了父亲之后，姐妹俩又过了一段浑浑噩噩的生活。大美逐渐从悲伤里走了出来，开始规划未来的生活，但小美直接就躺倒不干了，整天是怨天尤人，矫情的不得了。她不能忍受没有音乐的舞蹈练习，竟然用宝贵的汽油发电，只为了音响能够响起来。姐妹俩是为此发生了争吵，小美大喊着这汽油有自己的一半，自己说了算。大美也不听，坚决将汽油给藏了起来。两姐妹就这么吵吵闹闹的艰难度日。后来房子开始漏雨，门窗开始松动，但两人没有生活经验，也不会修，只能是任其破败下去。而食物也越来越少，不懂事的妹妹还老偷吃，这让大美是心力交瘁。就在这时，响起了敲门声，姐妹俩警觉地打开门一看，居然是大美的男朋友小帅。小帅说，现在外面已经变成了蛮荒世界，弱肉强食，你们两个女生根本没法生存下去，不如一起生活。大美和小美想了想就同意了，但随着时间的推移，矛盾也在加深。小美认为小帅吃的太多，但带回来的东西太少，很影响他们的生活质量，让姐姐将他给赶走。而小帅也无法忍受这个矫情的女孩。恰好他从路人口中得知东部海岸一些地方恢复了电力，于是他想带着大美离开这里去东部生活。虽然得步行8个多月，但总比在这里等死强。大美一开始是同意了，但走出一段距离时，她想起了答应父亲的事情，自己要和妹妹相互扶持，不能丢下她不管。自己的妹妹生活能力太低，留下她只能是死。想了想，大美还是决定留下来，而小帅则失望的自己离开了。画面一转，6个月过去了，在大美的带动下，小美也渐渐地掌握了一些生存技巧。他们在森林里采集野果，还养了几只鸡，日子渐渐地步入了正轨。偶尔他们还会启动发电机，看看过去的视频，回忆一下曾经的美好。就在这一天，大美出去采野果，小美一个人在家里劈柴。这时森林里忽然来了一个不速之客，他就是一开始加油站的那个加油哥。小美看到有熟人来，一开始还挺高兴的，聊了几句，但没想到这个家伙居然强行那个啥了小美，还抢走了他们的汽油和食物。姐妹俩的生活一下子就陷入了绝望。不过有一点庆幸的是，当初大美和小美因为汽油的事情发生了争吵后，大美就把一部分汽油给藏了起来。
这天的晚上，大美用珍贵的汽油发电，房间里再次响起了音乐。大美用美妙的音乐鼓励妹妹重新振作了起来。但几天后，小美发现自己竟然怀上了那个强插犯的孩子。思量再三之后，小美决定生下这个孩子，理由是我们不能剥夺孩子出生的权利。好吧，如果到这里我们还可以认为这是母性的光辉，那么接下来的情节就是侮辱我们的三观了呀。这小美怀孕前就特别的作，怀了孩子后更是作的没边儿，什么都不做，就靠着大美伺候。好吧，你是孕妇，大美忍了。在生孩子前，小美又说家里的环境不好，不适合孩子出生，然后愣是跑到了林中小屋生下了孩子。我勒个去，要不要再给你盖一处学区房呀？接着小美又说这栋破房子有腐朽的气息，让人绝望，让大美烧掉房子离开这里。大美问，烧掉房子我们就什么也没有了。小美说，我们还拥有彼此，估计这脑残是会传染。大美竟然听了小美的话，用珍贵的汽油烧掉了房子，然后两人就这么义无反顾的作死奔向光明而去。故事到此结束。我们先不说这个末日灾难的设定有多么的狗血，影片的前半段还是不错的，给人的感觉像是一部末世文艺片，但到了后期也不知道导演是吃错了什么药，开始放飞自我，认认真真的讲一个说得下去的故事，真的有那么难吗？最后如果真的是没有电没有网络，大家能够适应吗？好了，今天的电影解说就到这里，喜欢的小伙伴记得给涛哥点赞和转发，如果你有想看的电影也可以在评论区告诉涛哥，最后当然也别忘了点个关注，涛哥每天为你解说一部恐怖电影。